今天就不拍修车了，带大家看一下车间的日常。保时捷帕拉梅拉 Turbo 检查发动机水温高的。哎，小胖还在修车哎。小胖，这车什么问题啊？底盘异响。检查出来了没有？还在检查中。好的，慢慢检查吧。哎，能耐了，小胖啊，会检查异响了。本次刚入手的18路力狮带来2个扩音器过来，还是瓦罐款。吉尔开260，一个小女生开的，加速的时候有顿挫，加油门的时候车有顿挫。这一台是 GLE450，在等一根减震器，它的转向模块也有问题，就是转弯的时候有时候那个转向灯不亮。老款的阿尔法油漆已经做好了，只要把车头装起来，升级就算完成了。这台车也是我一个粉丝的，在整车油漆现在在施工当中。兰博基尼670 SV 全世界限量350台，这是第281台，是在等配件的，等配件到了我会拍一期和大家分享一下。SLS 在等保险啊，也是等了很久了。雷克萨斯 LS460非常经典的一款车，再换一个反光镜装上去就好了。宝马 M760升级维修已经完成了，收尾工作做好就好交车了。蝙蝠640什么也不等，就等我有空的时候开开。9年了，只开了2000多公里的慕尚。下期视频我和大家一起聊聊这台车。粉丝新入手的奔驰 GLC 260过来做大保健的，适合年轻人开的敞篷宾利，我昨天半夜就开回来了。你别说，小伙子女朋友那是真漂亮，没敢多看，车我就开回来了。有些小伙伴可能觉得杰哥只修好车，其实家用小车啊，平常也是蛮多的。对于修车来说，花最小的成本解决用车问题，这才是车主想要的结果。关注杰哥，祝大家都能开上好车。